我们今天呢，会由现在异常紧张的小鞠同学来为我们担任主播。你到底紧张什么？我们刚才试的时候，你操作非常流利啊。我最，因为首先没有干过这样的事情，再一个紧张的是跟人交流。我们先演一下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。要谁给你打电话？娜娜姐姐给你打电话好不好？娜姐老是整我。算了，那就你来。喂，您好。你好，请问你是？您这里是哪里啊？你先要告诉大家，对吧？你好，这里是朋友，请听好电台。这里是朋友，请听好节目。这里是朋友，请听好节目。你是？我是吗？嗯，我是鞠婧祎，请问。你就说话就好，你不用真的一直在严打哦，啊，你好。我跟你交流，你还轻松点，你知道吗？咱娜娜你来。可以的。来。你好。啊，你好，这里是朋友，请听好节目。你好，我不好。你可以的，没有交问给小鞠题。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一起给小鞠加油打气。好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辛苦了。